哇，这就是你要带我来的地方。嗯。哇，这么多 DIY 作品，真正的高手果然在民间哎。嗯、哎，你看这个杯子，虽然残缺了，却有一种遗憾的美感，嗯、是不是？还有这个花瓶，图案好特别啊！我好喜欢这里。要不要？ 做一个试试。 谢谢你不动声色为我做的每一件事，让我有勇气更勇敢去面对将要发生的一切。你还真是心无旁骛，一心画图啊！这可是咱们的主打系列，而且距离上新的时间不多了，我得赶紧把线稿画出来，万一到时候时间来不及。 你就用你蹩脚的画工给图片上个色，总行吧？我什么时候对你说过不行啊？<laughs> 不对呀、啊，为什么你时间会来不及啊？我，哎，咱俩同是名花有草的人，不能总是你忙着撒粮，我忙着工作嘛。嗯、等这一系列完事儿，七夕你来。 正好出一个你和木泽的甜蜜连载、嗯，我们还是算了吧。你和顾言洛那是天造地设的一对，我和木泽就只能是天打雷劈的一双。哎，陆公子，木泽可是为了你从木花心变成了木痴心，你还想怎么样啊你？你学会打趣我了？我可是公。哎，对,对了对了，有正事要和你说，以后的推广呢，你可以多和木泽商量商量。 他心思活络，叶叶，嗯，你今天有点不对劲啊，发生什么事儿了吗？我有个很重要的事情，我必须要亲自完成。 啊、马老师、啊，找我有什么事儿？老师，我今天是来向您坦白的。嗯，其实我不叫叶振寒，我是他的双胞胎姐姐叶卫民。你不是在开玩笑吧？你你你，你说你不是叶振寒？哟、嗯，这你们俩长得真是太像了。那你今天找我是为了？ 呃，老师，这个事儿呢，他说来话长。其实我是艺术学院服装设计系的大三学生，然后我来到了夏洛本部，然后我就犯了一个很大的错误。哦我,、啊啊、我,我这……哦，我先接个电话。喂。啊。好 嗯好，嗯嗯好再见。哎呀，真是太巧了，你看看。你先跟我去趟校长办公室，来这边走。进来。姐姐，振涵，校长，要没什么事儿的话，我就先去忙了。你忙你的吧。 校办公室收到一封匿名检举信，里边有些证据。这里还有个 U 盘，是我自己顶替陈涵来金融系上课。江雨晴说的对，不应该问什视频里是你们俩谁呀、啊？